大家好，我是店小五，今天又来修一个，大家看一下这是啥设备？这是粉丝的故障描述，大家看一下，说是一上电呢就会烧这边的水泥电阻啊，说是空在就会烧啊。这位粉丝已经把水泥电阻和这边贴片电阻以及 MOS 管控制的光偶这些都换了啊，还是不行。最初联系当中呢，我提醒粉丝是不是这边的控制问题，因为他要通过这个光偶去控制。他说控制这边无论插不插这边的电源线，它都会烧。那这个就比较棘手了，看这个电路也没有几个元件啊。先看一下本机的结构，220伏呢从这儿输进去，通过一个滤波器呢就加到了这块电源板上。这块电源板呢主要把这个220伏转换为直流12伏输出。这个12伏呢兵分两路，一路呢去到这个裂变电源12伏裂变300伏直流输出到这个闸机的电路上，再通过这个电路呢就直接输出300伏了。当然，另外一路12伏呢，直接给到控制300伏这边的一个核心单元电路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先测一下换过的 MOS 管，现在的没问题。测一下水泥电阻5瓦510欧的，现在也是好的。这种上电就烧的机器呢，我们一定不要不信邪啊，直接上电去测试，它一定会烧啊。必须得找出原因才能再次上电啊。高压300伏输出的 DC 负是黄线。对应这边也是负极，正负极也没有接错。接着把这块板拆下来进一步研究，粉丝就打了1颗螺丝啊。这个烧的比较严重啊，后边的铜箔都断掉了，飞的线。接着开路测量一下300伏正负极之间的阻值，无穷大的，这也不像上电就会烧啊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跑一下这个输入和输出之间的这个单元电路，看一下是怎么样工作的。好了，经过748个小时跑线呢，终于把这个电路搞明白了。为了直观起见呢，这儿跟大家把图纸画出来了。我们看正常情况下呢，输入的直流300伏，只用通过5瓦 1.2K 的电阻呢，直接在输出端的插座上边建立300伏直流电压了。但是呢，300伏正极下来呢，由5N60组成的一个控制电路，而且呢，这个5N60是不能导通的。因为它一旦导通呢，这个510欧的电阻一头接300伏，另一头呢通过导通的管子去接地，相当于这颗510欧的电阻直接接300伏的两端，它肯定会烧。包括 1.2K 的这颗电阻呢，可能也难以幸免，刚才我们没测。那么看，一旦有300伏之后呢，它一路通过5瓦510欧的电阻加到了 MOS 管的漏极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个支路啊，通过 510K 和 51K 的电阻分压给 5N60 MOS 管的控制极3极。看这两颗电阻的阻值呢，它分得300伏的10%左右啊，大约分压点也有约30伏的电压，那肯定能导通这个5N60。所以呢，一旦有300伏进入，那这个电路就导通了，510欧的水电阻就烧了。这时候呢，重点我们就看这只光偶了啊，它的3角呢接300伏的负极，4角呢通过后边的过孔和走线就接这个 MOS 管的3极了。那这样看来，想不要这个 MOS 管导通呢，必须这个 U3 光偶是3角要导通，拉低它3极的电位。它的导通呢，受这边1、2角控制，2角呢直接接这边的 D， 1角呢通过一个 1K 的电阻，直接就接12伏电源的正极了。所以呢，正常情况下12伏残之后呢，通过 1K 的电阻导通光的1、2角，3、4角呢就导通了。这样子呢 ，MOS 管的3极就是低电频，不能导通。这样子呢，300伏正常输出，那就绝对不会烧。通过这个电路分析之后呢，我们就明确了，接下来要检查3个方向。第一呢，12伏必须比300伏要先产生了。第二呢，12伏电压正常，确定能导通光偶。第三呢，控制连接线正常，没有开路。围绕着第一点呢，它300伏是12伏裂变产生的，12伏肯定是比300伏要先产生的。接着我们就接入电源，检查第二个方向，看一下电源是否正常，直接通电。12伏和300伏的电源值灯都点亮了。先测量12伏电压，12.15正常稳定。再测300伏，299也没问题。那通过排除法呢，就只能检查第3个方向了，就是这个控制回路。主机先断电，把12伏先接进来，300伏不能接啊。上电前测量一下这个控制回路，除了换过的光偶，剩下的唯一一颗键，这个 1K 的电阻没问题。再次接电源，直接通电。测量光偶1、2角，1.1伏已经导通。2极管档，测量4、3角，也已经导通了。嘿，这个光偶控制也是正常的，那就比较奇怪了。测量 MOS 管的3极与原极之间
哎，这个就不导通。大家看，这个问题就明显了啊，那肯定就是广袤的视角和模式管的3级之间的连接线开路了。就是这个过孔上去接的模式管的3级啊，这里飞过线，估计呢这条线没飞上啊。好了，把粉丝飞的线拆开呢，再打个手电筒就一目了然了。这过孔过来的铜箔，大家看已经断掉了。之前引脚上呢刚好飞了一根很粗的线啊，不通过原理分析呢，很难找到这个断点。这样子一来呢，我们不管再换多少遍电阻，它还是会烧啊。这位粉丝呢，都一度认为是自己买的电阻有问题，老是烧了。接着呢，从上面给它飞条线啊，原则上呢，需要从这个过孔里边穿过来。由于这个过孔过细呢，穿过来不可靠啊，还是从上边飞根线牢靠一点。OK， 飞好线，我们再次通电。测量模式管的3元之间，这就导通了。这样呢，我们输入300伏就不再有问题了。进一步观察呢，之前的510欧的水电阻没烧，这边 1.2K 的好像烧了啊，这儿都有裂缝了。我们需要把它一并换掉，把这边的铜箔也给整理一下。看一下之前这颗 1.2K 的电阻，果然也烧开路了。接着把底板清洗干净。由于手边上呢没有同参数的电阻，这儿呢用上4颗330欧的2瓦电阻串联，总功率在8瓦 1.3K 这个样子。这个临时代换测试没问题。OK， 焊好电阻，简单做一下绝缘，我们就可以接入300伏测试了。好了，大家手劲拿稳，上电，你看它炸不炸就完了。哎，没冒烟啊！直接测量300伏的输出，漂亮，是有的啊。那这样一来呢，我们这个上电就烧电阻的问题，居然是彻底解决了。就看来呢，粉丝你成功又就差最后一步了，不是插一根飞线，而是差这一步啊。好了，最后需要系统学习理论知识那些，抓紧小红车和主页橱窗都有课程啊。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